一、二、三、四。自从你走后，我心好难受。从此以后，没有人相守。我们不是说过要到白头，如今为何却又放了手？想你的时候，我也会泪流。是谁说男人不懂憔悴？一滴一滴的泪水滴满酒杯，我独自喝下这杯苦水。我为那爱情流下伤心的泪，这一辈子爱你不后悔。只想和你知道，你在我的心里，永远永远都是那么美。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刚刚您听到的就是中国大陆歌手鲍琳演唱的《为你流下伤心泪》啊，这是我们今天要为大家推荐介绍教唱的歌曲。这首歌曲作词作曲是华伟啊，这是一首声西麦拉的歌曲啊。来，我们靠大谱表呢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声西麦拉是什么东西啊。我们钢琴呢在最靠近钢琴的这个钥匙孔的那个地方，钢琴盖子打开呢，最靠近钥匙孔上面上来的这一组 C 啊，哆来咪发嗦拉 C 呢 ，C D E 啊，这哆来咪发嗦拉西哆这一组呢这一组的这个两个黑键的旁边的这个呢，我们叫它哆啊，两个黑键的左边啊，这个我们叫它哆，这是它的这个固定唱名法。我们这个银行放里面的利息有固定利率，对不对？是不是也有机动利率？有。那这个音唱歌呢这个调号呢我们有这个固定唱名法啊，还有手调唱名法。银行是机动利率的跟固定利率，那我们唱歌呢是固定唱名法跟手调。手是哪一个手？首领的手。调呢就是 A 调 B 调 C 调啊，这调整的那个调的破音字那个调啊。这个那这个呢当这个声西在哪里呢？就是 C 跟 D 中间的这个黑键，我们弹下去啊，这就是声西。我们弹下去当声西麦拉啊，这首歌是麦拉的时候呢，这个按这一个键弹下去，我们要唱拉啊，如果是 C 大调呢如果是声西大调呢，E 等于声西的时候，这里弹下去要哆就是这样子。所以这首歌呢是声西麦拉，那我们找到这一个键呢声西比 C 高，可是比 D 还要低所以黑色的这个键呢，其实它都有两个名字，一个名字叫声西，因为它比 C 还高，可是它又比 D 还要低，对不对？所以它叫降低啊。那这个声西麦拉声西的这个键弹下去，我们要唱什么？拉。对了，我们又回到我们的歌谱，这是一首声西麦拉的歌曲4/4拍子来啊，它的速度呢是68，就是1分钟有68拍了我们看一下它的第一个音拉，来拉咪咪瑞咪瑞哆二。为什么我数一个2？因为它有附点啊。这个拉咪一拍啊，第一拍；咪瑞又一拍，又第二拍；咪瑞这个半拍，那就2拍半了，对不对？所以它有1拍半，所以这个咪瑞哆呢，它要唱，还有后面还有一个半拍来。拉咪咪瑞咪瑞哆，
瑞瑞哆西啦，一起来，啦咪咪瑞咪瑞哆，瑞瑞哆西啦。哎，我们唱歌词，自从你走后，我心好难受。自从你走后，我心好难受。啦啦啦哆啦嗦咪咪嗦咪二，停停，来，请要注意，从此两个字是高八度的，拉脚底下有个点，它是低的。啦啦啦哆，哎，这个拉是中音的拉啊，这个哆呢是高音的啊，要高音的哇，所以这个拉跟这个哆呢差几度？拉西哆瑞咪发嗦拉西哆差了10度啊，来。啦啦啦哆啦嗦咪咪嗦咪二，停停，从此以后没有人相守。停停，从此以后没有人相守。二，停停，哎，又来啦啦了，又要高八度来。啦啦啦西啦咪瑞瑞哆瑞咪嗦嗦嗦咪瑞瑞西啦二三四，啦啦啦西啦咪瑞瑞哆瑞咪嗦嗦嗦咪瑞瑞西啦二，再一次。啦啦啦西啦咪瑞瑞哆瑞咪嗦嗦嗦咪瑞瑞西啦二三四，哎，这一句这么长，我为什么要把它连起来呢？因为这里要到白头，它只有2拍半，它的后半拍呢是咪啊，这只有后半拍，哎，我怕大家接不好，所以把它连起来唱。等一下我们试着可以练习，如果分开怎么接？好，来，我们唱歌词。我们不是说过要到白头，如今为何却又放了手？二三，再一次。我们不是说过要到白头。好，那如果我们唱到这里断了，要从这里接的时候怎么办？前面有4拍，有3拍半，我们要数一下来，1、2、3，如，哎，来哎，这个前面要半拍要停下，对不对？1、2、3。如今为何却又放了手？2、3，再一次，1、2、3。如今有附点，如今为何却又？如今为何却又？如今为何却又？哎，今要有附点哦，来。1、2、3，如今为何却又放了手？2、3、4，来，主歌第一遍唱完了，我们来唱，把它通通连起来，来，1、2、3、4，自从你走后，我心好难受，从此以后没有人相守。停停，我们不是说过要到白头，如今为何却又放了手？2、3、4，哎，我们从歌谱上面看得到，第2遍的旋律节奏跟第1遍完全一样，歌谱拢无改，对不对啊？这个，所以呢，我们来试着把第2遍的歌词套进去来唱唱看，来，1、2、3、4。想你的时候，我也会泪流。是谁说男人不懂憔悴？停停，
一滴滴的泪水滴满酒杯。不好意思，来这里有一点点小变化，一滴一滴的泪水，这个咪变成2个音，咪咪瑞瑞哆瑞，来一滴一滴的泪水滴满酒杯，再一次，一滴一滴的泪水滴满酒杯。这个第1遍呢，高帽子1，高帽子1在这里，高帽子2在这里，跟前面不一样。嗦嗦嗦咪嗦啦瑞哆啦啦，刚刚是嗦嗦嗦咪瑞瑞西啦，这里嗦嗦嗦咪嗦啦瑞哆啦啦，2、3、4，我独自喝下这杯苦水，再一次。我独自喝下这杯苦水，2、3、4。同学有发现吗？刚刚那个如今味这里有附点，现在独自喝下没有附点。再一次来，我独自喝下这杯苦水，2、3、4，嘿嘿嘿，主歌2遍都唱完了，来。接下来我们就来唱副歌。副歌通常比较上跟主歌比较上，是一首歌里面呢比较激昂、比较高的地方音比较高的地方再比较高上去。你看，有这一行还好下面的这一行头顶上好多点点都比较高不过还好啦，因为这首歌呢因为我低8度来唱所以这个其实蛮低的那大家跟我一起来练唱没有问题。那如果您要练唱的时候，你用卡拉的伴唱带呢，或者用跟着鲍琳一起唱了你可以学着我这样子，就低8度来唱就可以唱得上去了，对不对就可以练习这首好听的歌曲。好，来，我啦咪啦咪咪，来啦啦咪啦咪咪，副歌来，啦啦咪啦咪咪。我为那爱情瑞瑞哆西啦啦，流下伤心的泪，再一次流下伤心的泪，从头。我为那爱情流下伤心的泪，再一次。我为那爱情流下伤心的泪，继续。哆哆哆啦啦嗦嗦瑞咪2，停停，哆哆哆啦啦嗦嗦瑞咪2，停停，这一辈子爱你不后悔2、3、4，这一辈子爱你不后悔2、3，继续。咪啦啦嗦啦哆哆啦哆哆，咪啦啦嗦啦哆哆，只想让你知道，只想让你知道，咪咪咪咪瑞哆，咪咪咪咪瑞哆，这个地方呢就像哪里？就像上面。这个刚刚这个我说这个有附点有没有？然后这个如后半拍要接这里呢不止后半拍，这1/4拍要接，只想让你知道你在我的心里，这个你只有1/4拍，只想让你知道。趁机呢，这个道其实你唱的短一点，然后你就够时间换一口气，然后唱这个你来。我们从这边，只想让你知道，换气，在我的心里。我为了讲话，我你就来不及唱，对不对？好，接下来的这一次，我不叫提醒大家换气，那我会要唱这个你来自北从这边。只想让你知道，你在我的心里。我特别大声的换气，你有听到吗？我有换气再来一次，
要记得换气哦。来，只想让你知道，你在我的心底。我这次换气就比较小声了，你有听到吗？我有换哦。来，继续来，re re re mi so mi re do la la， 是。re re re mi so mi re do la la， 永远永远都是那么美，永远永远都是那么美。唱到这里又看到一个反复记号呢，反复在哪里？反复在这边啊！我为那爱情流下伤心的泪。前面这两句完全一样，旋律节奏歌词都完全一样，下面就不一样。这一辈子爱你不后悔，这是第一次。第二次呢，我这里打错了，这个是下一辈子啊，对不起啊，不是下千辈子哈。来，下一辈子再把你追随耳听，再一次。下一辈子再把你追随耳，三四。今生不能牵手，牵着你一起走。来，这边呢也是有变化。今生不能牵手，刚才这一边呢，这里有一个你，现在呢这里没有手啊。今生不能牵手，手怎么样？手拉手，没有啊，我别讲了，你不要相信来。今生不能牵手，道士这边有变化，咪一个字呢变咪咪两个字，它变成咪咪咪咪咪咪瑞哆啊，牵着你一起走，牵着你啊，后面这个咪变成两个字，着你来，牵着你一起走儿。牵着你一起走，我们把它连起来。今生不能牵手，牵着你一起走。刚刚第一遍唱高帽子一，现在第二遍呢？那当然了，唱高帽子二。re re re mi so mi re do la la 二三四。来世就请你为我定留二三四，来世就请你为我定留二三四。好，副歌也唱完了。接下去呢，间奏八小节，然后要反复。反复从哪里呢？从最前面。不过我们不唱第一遍，我们要唱第二遍，所以我才在这里唱啊。反复第二遍的时候呢，刚刚整个的一遍才唱完，现在才要唱第二遍啊。那第二遍呢，就是从这里唱，不是从自从你走后哦。那这样副歌呢，我们还没有统统连起来了，对不对？对，我们来把副歌连起来，一、二、三、四。我为那爱情流下伤心的泪，下一辈子再把你追随。听，今生不能牵手，牵着你一起走，下一世就请你为我定留。1、2、3、4，2、2、3、4，八小节，然后呢，从头再来。想你的时候，我也会泪流。是谁说男人不懂憔悴？听，一滴一滴的泪水滴满酒杯，我独自喝下这杯苦水。2、3、4，我为那爱情流下伤心的泪。接下去来，这一辈子爱你不后悔。2、停，只想让你知道，你在我的心里。2、永远都是那么美。2、3、反复。
我为那爱情流下伤心的泪，下一辈子再把你追随。2、3、4，今生不能牵手，牵着你一起走，来世就请你为我停留。2、3、4，我们第2遍高帽子2唱到第2遍唱到这里的时候，碰到一个什么凸扣打，就是去找乌龟了啊。这个符号呢叫扣打，圆圈圈啊，然后画一个十字架，这是酷的爱，我都叫它乌龟了啊。去凸乌龟就是去找乌龟，那乌龟在哪里？在下面这一行啊，就是要把下面最后面这一句多唱一遍，然后而且到停的时候要 RIT 是什么？这是什么这个什么东西名牌的简写吗？不是啦，我别讲了，你不要相信。RIT 就是渐慢了啊，这一句呢哈，你为我这个停要慢一下，然后才留。好，来，我们唱一下歌谱，re re re mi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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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为什么要唱一下歌谱？因为跟上面不一样。re re re mi so mi re do la， 它是 re do la， 它是 so so la 啊，不一样。来，再一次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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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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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2、3、4。来世就请你为我停留。这里停要慢一点，要渐慢。来世就请你为我停留。这样子到这里呢 ，FINE， 然后这首歌呢2遍半就唱完了啊！这就是今天呢介绍给大家的宝琳演唱的《为你流下伤心泪》，您还喜欢吗？这首歌呢蛮好听的哈，欢迎到 YouTube 频道去看一下、听一下宝琳的演唱，再回来学这首歌更有 feel。好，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好，我们下次再见，拜拜。